杜绝奢侈和浪费，不该吃的坚决不吃，不该用的坚决不用，不该享受的坚决不享受，不该贪恋的坚决不贪恋，不该追求的坚决不追求。咸菜、萝卜、窝窝头都是好东西，竹篱茅舍风光好，道院寺庙总不如。鸡叫、狗吠、娃娃闹，那是人生好光景。活得简单点，再简单点，要学会享清福，不要让贪嗔痴牵着自己鼻子走。一切随遇而安，随缘而化，随性而动，随机而作。无风不要起浪，无事不要找事，让自己静下来，闲下来，多陪伴早霞、晚霞和明月，多与花草虫鸟交流，尽情地唱歌、跳舞、散步、游戏。